第一次赢。好，现场的时候，队友们，让我们来掌声欢迎今天的 MVP 就是俊秀。这4分都全垒打。啊，对呀。今天的4分都全垒打。对啊。有啦，也是3都是全垒打，一个2分弹啊。好，恭喜俊秀。对啊。他们的对啊。秀陈俊秀。当时已经11局下半了，那其实耀林在前一局投得相当辛苦。当时站在场上2出局，你心里有设定什么目标吗？首先谢谢10号队友，然后我没有设定什么目标，就是快点结束，然后听歌。你会想要唱给我们现场的10号队友听吗？下次。好，再次的为我们俊秀掌声鼓励。好，我们先来我们的比赛用球，那连续2天都是以再见安打、再见全垒打的形式来结束比赛，我们也恭喜俊秀，那么他的全垒打也终于一支一支的打回来了，连2场的全垒打。进场的时候，朋友们，待会我们动子大胜即将也要来开始，也请我们现场的球迷朋友稍作等候，谢谢大家，大家久等了。这谁的歌啊？久等。飞碟蝴蝶姐姐的久等。哦，现在叫凯乐我以前不知道是谁啊，他们说什么卡通台的姐姐呀。凯乐是他现在他的艺名，还要转型。那么现在呢，大一还要转艺人了。这个全家礼物卡的中奖名单，这个开心之余呢，当然换一点礼物卡也是相当不错的我们可以把6分拿出来，目前赶快趁天还很亮的时候呢，这个灯光很亮的时候，来对一下脚。就说他抽筋，真的是他的辛苦。好，待会也要请我们俊秀呢来将这个 MVP 的这个签名呢签到我们的这个大荧幕上。小罗不在了，他中暑了以后就没回来了，那很严重啊。你还不错啊，男生呢还撑啊，会死哦，开心要死也要死在那个人堆上。
都可以